上回说到，乔巴与乌索普打败了打地鼠组合，山治也完胜了梅瑟尔兔冯克雷。草帽团美貌担当娜美与荆棘果实的海胆女殊死搏斗中，利用乌索普发明的娱乐性极强的武器天猴棒打败海胆女，为自己的 solo 生涯拿下第一次胜利。目前为止，草帽团3胜0负，还剩下索隆与梅瑟尔万的对战，以及路飞与克洛克达尔的战斗。阿尔巴纳王宫，维维安下达的炸毁王宫的命令很快在王宫的士兵中间传开了。国王军们听说维维安准备炸毁宫殿，三观都颠覆了。哪有王族主动提出来把自己家炸掉的？有2个士兵还特意找到加卡确认。对于维维安的决策，加卡心中由衷的佩服。没想到2年不见，维维安成长了许多。维维安告诉加卡，自己这2年的时间没有白费，找到了可以拯救这个国家的伙伴，相信他们，相信路飞，这个国家还是有希望的。士兵们按照命令在城堡周围布置好了炸弹。维维安看着古堡有些不舍，这古堡象征着阿拉巴斯坦4000年的历史，也是自己从小到大生活的地方，这里曾经是自己的骄傲，但此时已经顾不得这些，只要将城堡摧毁，阿尔巴纳战斗的人们才会停止斗争，把注意力集中在自己的身上，那时候自己就可以亲口将真相公布于众。维维安一声令下，士兵立即点燃引线，突然一阵沙尘暴吹过，引线上的火苗被吹灭了。维维安看向城堡顶端，克洛克达尔在沙尘暴中现出真身，手中抱着国王寇布拉，俯视着维维安。你还真是喜欢做一些危险的事啊！每次星期三，这里不久之后就是我的家了。王宫真是个好地方，可以俯视你们这群垃圾。维维安怒道。克洛克达尔笑道：“那个草帽小子，少有的新人，他已经死了。”维维安当然不信。克洛克达尔非常欠揍地说：“你之所以能在这里叫嚣，全是因为他们的牺牲，你可要好好感谢他们呀，这样他们也能瞑目了。”克洛克达尔残忍地将寇布拉国王钉在了城墙上，转头看向维维安：“丑话说在前头，我可没有打算让你们父女俩活下去。王国灭亡，王族也跟着灭亡，这才科学。不过在王座交替之前，我有件事必须要问问你这个现任的国王。”克洛克达尔来到寇布拉面前，道出了自己的最终目的。寇布拉瞪大了双眼：“你这混蛋怎么会知道这个名字？”克洛克达尔一看寇布拉的反应，就知道自己掌握的情报是准确的。听说冥王这种武器只需要一发就可以让整座岛烟消云散，是世界上最邪恶的古代兵器。根据情报，它就在这个国家的某个角落里。克洛克达尔从一开始的目标就是冥王，只要拥有了这个武器，就可以在阿拉巴斯坦王国建立一个世界最强的军事国家。那一天，克洛克达尔就拥有了凌驾于世界政府之上的力量，什么四皇七武海都要给他提鞋。维维安和大臣加卡略有耳闻，那是和王位一起传承的秘密。寇布拉告诉克洛克达尔：“我不知道你从哪里听到的这个名字，但是就连我也不知道他在哪里，甚至不敢确定他是不是真的存在于这个国家。”克洛克达尔没有继续逼问，轻轻吐了一口烟，说道：“我确实也不确定那种东西是否真的存在。不过还有20分钟，叛军就会攻进广场，在这里与国王军展开厮杀。我早就准备好了特制的炮弹迎接他们。这是一个直径超过5000米的超级炮弹，一旦发射，国王军和叛军将无一人生还。与此同时，战争将永远结束。你不也很想阻止叛乱吗？把他们直接杀死是最有效率的办法了。”寇布拉大为震惊，克洛克达尔将寇布拉拿捏得死死，看他应该是完全被抓住了软肋。话锋一转问道：“我再问你一个问题，记载历史中文的地点在哪里？”寇布拉似乎放弃了挣扎，他答应亲自带克洛克达尔去找到历史正文。这时守在一边的加卡实在忍无可忍，拔出佩剑准备和克洛克达尔拼杀一番。区区海贼居然如此嚣张，拿你狗命来！另一边，乌索普浑身多处骨折，乔巴一边安慰他，一边给他包扎。乌索普说出最后的遗言后，歪头睡去。乔巴哭得像个带毛的孩子，早知道乌索普这么快就挂掉，自己当初就不该把乌索普最喜欢的包子藏起来。一听说有包子，乌索普跳起来撂倒乔巴，把包子抢了过去。乔巴和乌索普向城内走去，半路遇上同样浑身是伤的山治。山治将乌索普的风镜还给他，向远处望去，沙漠的另一边腾起高高的沙尘，隐约可见一大群黑影向这边奔来，盲猜是叛军的援军。山治催促伙伴们先赶去城内，说不定还能帮维维安做些什么。索隆与一个的战斗打得很焦灼，一个曾经也是个不输索隆的赏金猎人，在西海很有名气。索隆笑了：“像你这样的男人为什么会成为克洛克达尔的走狗？是为了舔一舔他手上的饲料吗？就让我来让你见识见识我们俩在剑上尊严的差距。”索隆戴上绿色头巾，只有绿色才能赐给自己力量，然后拔出3把刀。三刀流，羽西巴利。一个扎稳马步，深吸一口气，做出防御状，
索隆3刀在手，冲向一哥，二人刀锋相对，谁也没有得到便宜。一哥的能力自称如钢铁般坚硬，斩击和打击对他来说都没用。索隆一副若有所思的样子，还无法斩断钢铁的我是不能打赢你的。不过有梦想谁都了不起，有勇气就会有奇迹。索隆收起3刀，手握双刀，只要打赢了你，我就能更上一层楼，成为一个连钢铁都能斩断的男人了。一哥在气势上也不许索隆，别怪我给你泼冷水。从我得到果实能力到现在为止，没有任何一个剑士能伤到我分毫，剑士是无法战胜我的。索隆表示，那是你没遇见我，遇见我你早就瘸了。一哥冲向索隆，二人展开激烈的近身肉搏。索隆3把刀，但一哥浑身都是刀，噼里啪啦一顿对劈，谁也占不到便宜。索隆看准机会，连开2次大招，一招鬼斩将一哥砍倒，跳起来接上一个虎兽猎，将一哥重重的砍倒在地。索隆帅气侧过脸，你就看我砍不砍你就完事了。一哥毫发无伤地站起身，索隆暗道真是难搞。虽然早有预料，但还是表示多少受点打击，居然一点痕迹都没有在对方的身上留下来。一哥的反击开始，几个劈斩将索隆逼退。这个家伙每个肢体都是刀，没有刀刃刀背，更没有刀法，章法凌乱，角度刁钻，索隆应付得很吃力。一哥接着使出一招龟派气功，索隆身后的房子被一哥瞬间展开，一哥一推，索隆被推进了废墟之中。这种时刻，主角总会想起一些让自己肾上腺素狂飙的心灵鸡汤。索隆曾问自己的师傅双月庚四郎，听说世界上有能够斩断钢铁和任何东西的家伙，是不是真的？庚四郎告诉索隆，确有其人。庚四郎给索隆表演了一招失传已久的刀法，一刀下去，纸片毫发无伤，场面极度尴尬。庚四郎告诉索隆，在这个世界上啊，有什么都砍不断的剑士，但是那种剑士却能斩断钢铁和其他任何东西，就用着同一把刀。最强的剑士就是拥有保护自己想要保护的东西，斩断自己想要斩断的东西的力量。会伤害自己所碰到的所有东西的剑，那并不是剑。索隆突然力量暴涨，一掌将压在身上的石块推开。一哥在一边挑衅，来砍我呀，西兄弟就来砍我。索隆低声说道，真抱歉，恐怕你看不到我斩断钢铁的英姿了，因为当我斩断钢铁的时候，就是你的死期。索隆再次奔向一哥，3刀在手，疯狂输出，即便浑身是血，也把一哥砍得节节败退。一哥很愤怒，使出自己另一招杀手锏，双手臂翻出刀片，高速旋转起来，如同2把除草机。索隆懵了，你他妈是挖掘机吗？一哥酷酷地说，对不起，我是一名杀手。索隆双刀劈下去，与一哥手中的除草机硬劈，高速旋转的刀片擦出了火花。接着一哥将索隆弹开，双拳击中索隆的胸口，将索隆击退，给爷死！一哥一爪抓过去，破了索隆的防御，将他击倒。索隆手中的刀飞了出去，自己浑身是血，趴在地上。认输是不可能认输的，这辈子不可能认输，而且剑士绝对不能背对着敌人，背上的伤痕是剑士的耻辱。索隆挣扎着爬起来，一哥慢慢走来，赤手空拳的你还挣扎个什么劲呢？索隆断断续续地说道，连剑士都算不上的你，跟你说再多也是对牛弹琴。一哥冷漠地说道，我也没兴趣知道。一哥双手张开，一招灭裂斩，索隆身后的石柱瞬间被砍成了一颗颗石片。一哥潇洒离开，真男人从不回头去看战斗的结果，因为老子必胜。但是一哥不知道，有一种叫做无尽怒火的大招，必须要在丝血时开启才能达到最佳效果。在敌人以为必胜无疑的时候，回手打他个丝血反杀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将观众的热情拉到最高。索隆从石块中找到河道一文字，在碎石块落下的时候，索隆的见闻色霸气初觉醒，突然感受到了生物般的气息，抽身顺利躲开。这一刻，索隆突然悟懂了师傅庚四郎深奥的讲解，用呼吸去感受万物，掌控刀的意志来决定斩击的对象。索隆随手一挥刀，同样的力道，同样的刀锋，斩不断纤弱的树叶，却能轻松斩开石头。索隆用刀对准一哥，一哥虽然感受到了索隆身上突然爆发出来的与刚刚截然不同的气息，但他不想认怂，必须要一击必杀。这次就让你小子再也站不起来。一哥冲向索隆，索隆将河道一文字收回刀鞘，将刀紧握在手。一刀流居合，死三三，アトミックスパート。一个一个滑铲快速冲来，索隆在二人相交的瞬间拔出50刀，二人一招拼杀之后陷入沉默。索隆收刀入鞘，一哥惨叫倒地，感谢你，我还能变得更强。一哥彻底失去作战能力，而且输得心服口服。这种男人居然在这种逆风局里还能成长，实力不容小窥。我输了。一哥喷出一口老血，倒在了地上。索隆搜了一哥险胜。